10年之约已到，冯某奉朱雀子之命，接你前去。随着王林和红蝶决战的到来，王林走出山谷，踏上前往朱雀国的传送阵。他回头看了一眼山谷，然后身影就消失了。朱雀国位于朱雀星最大的陆地朱雀大陆，这里除了朱雀国，还有青龙、千幻、毗卢3个5级修真国。朱雀国正好在3国的中心，占据了朱雀大陆一半的位置。朱雀国的普通人都比其他修真国的凡人更有优越感，因为他们是朱雀国的人。朱雀国有3个宗派：天域宗、地破门和人道仙，每个宗派都有问鼎老怪坐镇，再加上朱雀山的问鼎后期强者，这就是朱雀星的最强力量。这3个宗派下面还有无数修真家族为宗派输送弟子。此刻，朱雀国的祭坛上，一道巨大的光柱从天而降，散发出强大的灵威。天域宗后山，红蝶正在打坐，突然睁开眼睛，看向光柱的方向，冷冷地说：“来了。”王林的身影在祭坛上出现，冯玉山松了口气，他的任务算是完成，可以去朱雀山复命了。祭坛上除了王林和冯玉山，一旁站着一个穿着紫色长裙的女子，她看起来幽静而美丽。冯玉山恭敬地叫她3师姐，女子点了点头，问王林：“是曾牛道友吗？”王林抱拳回答道：“在下曾牛。”女子自我介绍说，她是人道仙的弟子，叫白雪，是来接她的。白雪告诉王林，她和红蝶的战斗将在半个月后举行，届时会有各方修真国的使者观战，在这之前，她会负责安顿她。王林点了点头，两人一起踏上一只仙鹤，飞向人道仙的仙府。飞行途中，白雪问王林和红蝶一战的有几成把握？王林回答说没有把握。白雪有些惊讶，但王林并没有多说什么，而是观察着朱雀国的地貌，默默地记在心里。他知道自己可能被朱雀国看中，但警惕心一直没松懈。白雪给王林介绍了一些朱雀国的情况，提到红蝶是天域宗的弟子。王林则一直沉默，观察着四周。他们飞过一座高耸入云的山，那是天域宗的山门。王林看到红蝶的身影从山上落下，远远地看着他们。红蝶的脸色冰冷，目光中带着寒芒。仙鹤最终飞到一处巨大的盆地，这里是白雪的师尊的仙府。白雪告诉王林，师尊正在修炼，让他在北边的房舍里随便挑一间住下。王林选了一间房间，盘膝坐下，开始打坐。他感到一种淡淡的危机感，知道自己在朱雀国随时可能有危险。他闭上眼睛，房间里渐渐暗了下来。王林正准备点蜡烛，突然感觉到了什么，看向房门。很快，敲门声在黑暗中响起。王林沉声说了一声进，房门悄无声息地开了，一个穿着青布褂子的小厮走了进来。他手里端着一个托盘，上面放着水果。他看都不看王林一眼，把托盘放在桌上，转身就走。王林叫住了他，小厮转过身来，王林才发现这孩子只有13、14岁，长得眉清目秀，但嘴里只有半截舌头。小厮朝王林善意一笑，转身离开了，还轻轻关上了门。这地方让王林感觉有点阴森。他看着托盘上的水果，沉默了一会儿，继续打坐，右手放在储物袋上，随时准备应对危险。3天过去了，王林除了看到这个小厮，没碰到任何人。他出去转了一圈，发现这里的仆从都少了一半舌头，而且到处都是强大的禁制，他根本破解不了。王林觉得这里透着诡异，干脆不再多探，就在房间里打坐，准备迎接和红蝶的战斗。10天后，王林正在打坐，突然睁开眼睛，看到一个中年男子坐在椅子上，倒了一杯茶，然后看向王林。这人看起来威严十足，王林却毫不意外，他早就知道朱雀国强者不少。两人沉默了一会儿后，中年男子起身离开，桌上留下2个字：输死。王林明白，这是在警告他，如果输给红蝶，就只有死路一条。几天后，大战的日子到了，朱雀国的祭坛上热闹非凡，各个修真国的使者都在等待这场大战。红蝶站在祭坛上，一袭青色宫装，清新脱俗，只是右臂的空袖显得有些凄凉。他身边坐着的都是各个修真国的使者，最里面坐着4个白发苍苍的老者。王林乘着仙鹤来到祭坛，红蝶看到他，眼中闪过寒芒和深深的恨意。他一直记得当年王林趁他虚弱时断了他一臂，还差点坏了他的道心。他发誓要杀了王林，才能恢复道心。这时，一个白发老者宣布自己是这场战斗的裁定者，然后祭坛上出现了一道光门。红蝶毫不犹豫地走进去，王林也跟着进去。光门变大，露出一片荒凉的深山，这就是他们的战场。王林刚进入，就看到一条巨大的红纹蟒蛇盯着他。突然，红蝶的声音从天上传来：“曾牛！”王林飞到半空，看到红蝶化作一道红芒冲过来，一股冰寒之气瞬间弥漫开来。他召唤出一个巨大的冰雕巨人，挥拳向王林打来。王林挥舞劲翻，幻化出一个黑色的巨大拳头，与巨人之拳对撞。巨大的冲击力让冰神巨人后退，王林的劲翻也出现了裂缝。红蝶冷笑道：“这是我雪域国的法宝冰神，你今天必死无疑。”红蝶的玫瑰花瓣化作细丝，瞬间编织成一张大网，
朝着亡灵扑去。亡灵眼神一凛，抛出劲帆，化作一道黑幕护住四周，同时抽出仙剑，狠狠向前一斩。剑芒穿透黑幕，斩在花瓣上，发出一声闷响。花瓣出现裂纹，但并未碎裂，无数细丝如潮水般涌向亡灵。红蝶眼中寒芒一闪，又摘下一片花瓣，向前一抛，掐诀点在上面，花瓣瞬间变大，飞到半空中，朝着亡灵裹去。他还不罢休，又摘下一片花瓣，咬破舌尖，喷出一口鲜血，花瓣立刻出现血纹，化作9把红色长剑，带着阵阵剑芒，疯狂地向亡灵轰击。红蝶大喝一声：“3朵花瓣，层牛，我看你死不死！”身下的冰雪巨人咆哮着向前踏步，右手挥舞成风，紧跟在飞剑后面，朝着亡灵轰击而去。每一步都让地面留下深深的巨坑，地面轰隆作响，出现巨大的皲裂。亡灵知道，这是他一生中极为凶险的一战，他不想轻易暴露自己的底牌，毕竟这里是朱雀国，无数双眼睛在盯着他。面对铺天盖地的红丝，亡灵大喝一声，仙剑疯狂斩下，撕裂出一道口子。他脚下一踏，从口子中冲出，同时吐出一道黑芒，化作一个大印，顶住了扑下的巨大花瓣。大印颤抖几下，花瓣立刻将其包住，几息之间，大印化作一滩黑水。亡灵面色苍白，借着这瞬间的阻拦，瞬移至100丈之外。就在这时，9把红色长剑呼啸而来，亡灵一抹储物袋，2个铃铛飞出，撞击在一起，发出一道音波。9把红剑稍微一缓，但立刻又疾驰而来，铃铛碎裂，化作战甲护住亡灵。亡灵大喝一声，冲向红蝶。然而，冰雪巨人的拳头瞬间轰来，速度比刚才快了无数倍，瞬间击中亡灵。亡灵身子向后抛去，9把长剑疯狂刺入，紧接着天空中的巨大花瓣包住亡灵，不露一丝缝隙。红蝶双目杀机一闪，喝道：“层牛，受死！”他掐诀一点，花瓣内传来砰砰数声。然而，就在这时，一道黑芒从花瓣内宣泄而出，花瓣剧烈颤动。红蝶面色一变，一道巨大的剑芒从花瓣内闪烁而出，花瓣瞬间一分为2，亡灵缓缓走了出来。他的头发丝带断裂，黑发无风自动，双眼寒芒四射，仿佛在看死人一样。他身上的铃铛战甲多处碎裂，背后的9把红剑也全部碎裂。亡灵缓缓说道：“红蝶，战斗才刚刚开始，之前只是热身。”红蝶盯着亡灵，正要点亮玫瑰花上的花瓣，却被亡灵打断：“红蝶，你看看这是什么？”他手中多了一个茧子般的石块，上面闪烁着道法符号。亡灵一敲，符文明亮闪烁。红蝶面色一白，眉心涌出一丝黑气，厉声道：“层牛，那是什么？”“一只手臂而已。”亡灵神色如常，一拍石茧，露出一只漆黑干枯的手臂。他邪意一笑：“红蝶，这手臂你眼熟吗？”红蝶身子一颤，盯着手臂，眼中寒芒达到极限：“层牛，你卑鄙！”亡灵哈哈大笑，随后阴沉道：“我卑鄙？当日仙剑，你我无冤无仇，你却几次3番要杀我，难道就许你杀我，我不许反抗？”红蝶面色阴沉，玉手一点，玫瑰花上的6朵花瓣纷纷散开。亡灵轻哼一声，拿出劲帆，他打出一道劲掣，劲帆立刻升起耀眼光芒。红蝶面色大变，迅速掐诀，6朵花瓣化作6个红衣女子，但劲帆散出强劲推力，将亡灵推出，6个女子也无法上前。此刻天空传来轰隆声，红云密布，天劫降临。天劫降临的一刻，任何瞬移都将失去作用。红蝶，受死！亡灵双目一闪，红蝶的6个红色虚影在天劫闪电的轰击下，一个接一个的爆炸，但闪电的威力依然强大。红蝶咬牙，脚下一点，整个人沉入冰雪巨人体内。天劫闪电瞬间落下，轰击在巨人身上。冰雪巨人痛苦的咆哮，身体出现大量皲裂。天劫细丝钻入巨人身体，攻击残留的劲气。与此同时，巨人体内有一把软边的虚影闪现，削弱天劫的威力。亡灵抓住机会，抛出仙剑，控制剑芒斩向巨人。红蝶在巨人体内发出咆哮：“坤极鞭！”巨人体内的鞭子瞬间飞出，抽向亡灵。亡灵根本来不及躲避，被抽得口吐鲜血，身子落地，元神也被甩飞出去。与此同时，亡灵的剑芒终于落在巨人身上，将其腰部斩出一道巨大的伤口。红蝶的鞭子速度太快，亡灵根本闪躲不及。亡灵的元神被抽出体外，他感受到剧烈的疼痛，意识到元神受伤了。他毫不犹豫地掐诀，用灵力稳住元神，迅速瞬移回到肉身中。他睁开眼睛，右脚一点地面，身体如流星般飞出100丈之外。他心中震惊，刚才巨人的攻击实在诡异。这是什么鞭子？亡灵盯着巨人，目光闪动。好在之前他的剑芒切中了巨人腰部，加上天劫细丝的作用，巨人在亡灵元神出窍时无法进攻。随着天劫细丝消灭最后一道劲气，天劫消散，天空恢复昏暗。巨人身上的皲裂碎开，身躯缩小一半，腰部的伤口也迅速愈合，只剩下胸口的鞭子虚影闪烁。亡灵转身就逃，
他深知那鞭子的诡异，若再挨一下，肉身必毁。红蝶的面容出现在巨人额头，咬牙切齿地喝道：“层牛，我看你还有什么能耐！”巨人缩小后更加灵活，踏步间地面皲裂，他拔地而起，追向亡灵。亡灵一路疾驰，右手一抹储物袋，拿出丹药服下，一边飞行一边调整内息。红蝶操控巨人，心中恨意滔天。他知道亡灵有引下天劫的法宝，但不信他还有第二个。他心念一动，巨人胸口的鞭子虚影成形，朝着亡灵抽去。亡灵面色一变，瞬间瞬移100里之外，喷出一口鲜血。红蝶的鞭子太快，即便只是轻轻碰触，也让他受伤。好厉害的鞭子法宝！亡灵深吸一口气，继续逃遁，大把灵药吞下，争取尽快恢复灵力。红蝶追击中冷言讽刺：“层牛，你现在如丧家之犬，当年的威风吗？”亡灵哈哈一笑：“红蝶，那断臂的毒咒你尚未化解，只靠灵力压制，这才是你一出手就用最强法宝的原因吧？”红蝶面色阴沉，不再言语，操控巨人挥舞鞭子，啪啪声中带起波纹。片刻后，亡灵灵力恢复，手中多出红蝶的断臂。他念咒掐诀，断臂散发妖异光芒，出现咒法符号。亡灵大喝一声：“爆！”红蝶眉心黑线闪烁，他身子一颤，面色苍白，喷出一口黑血。亡灵再次大喝：“爆！”红蝶的咒法被点燃，他再次喷出黑血，脸上黑气浓密。亡灵趁机停下逃遁，右手一甩，驱兽圈化作战车，兽魂咆哮而出。此刻的亡灵深知取胜才是关键。战车出现后，他立刻上前，仙剑一斩，剑芒击中巨人。巨人退后，胸前出现剑痕。红蝶紧闭双眼，全力压制咒法。亡灵再次上前，又是一剑斩下。巨人再退，红蝶挣扎睁开双眼，恶毒地盯着亡灵，放弃操控巨人，全力压制黑气。巨人的身子顿时灵动，右拳挥出，鞭子虚影出现。亡灵提剑挡在身前，轰然一声，他身子退后，喷出鲜血。巨人一跃来到亡灵上方，咆哮着挥拳轰击，拳头中带着鞭子虚影。亡灵面色狰狞，仙剑一甩，化作长虹冲击而去。拳头轰击而来，仙剑一闪，从巨人右臂横扫而过，巨人的右臂瞬间断裂脱落，剑芒穿透巨人身体，仙剑落在100丈之外的地面上，深深刺入。亡灵身子多处喷血，骨头断裂，被远远抛出，但他大笑起来：“红蝶，你被我断一臂，现在这废物巨人也断了一臂，倒也匹配。”他右手一照，巨人的断臂落在手中，青光一闪，断臂砰的一下碎裂，落下大量冰块，手臂缩小一半。此刻战车上的利刺闪烁黑芒，兽魂慢慢膨胀，双目凶芒闪烁。巨人咆哮着冲向断臂，亡灵眼中寒芒一闪，张口吐出白光，包裹断臂，全力催化。断臂再次碎裂，缩小后与常人手臂一般大小。巨人速度极快，左拳挥出，亡灵身子退后，一闪消失在原地，之前所在之地出现皲裂。他出现在仙剑旁边，一把握住此剑，碎！亡灵大喝，被白光包裹的断臂再次碎裂，又小了1倍。巨人转身，又是一拳轰来，快若闪电。亡灵手中仙剑一提，一剑斩下。就在这时，巨人的胸口鞭子虚影一闪，亡灵面色一变，剑芒挡在身前，但鞭子却绕过仙剑抽在亡灵身上。亡灵喷出鲜血，身体被抛出10多丈外，摔在地上，元神再次被抽出，飞到100丈之外。巨人双眼幽光闪动，不去理会亡灵元神，而是挥拳朝着亡灵肉身迈步而去。战车开！亡灵的元神双目一闪，经过拖延，摄神车完成了开启。战车上的魂兽咆哮着冲出，但这次他并非冲向巨人，而是向着亡灵的元神一口吞来。孽畜！亡灵目光一闪，双手掐诀，一道铁链从战车内冲出，死死锁住魂兽。魂兽挣扎咆哮，想要不顾一切地吞下亡灵。此刻巨人已然来到亡灵肉身之前，狞笑着一拳轰下。亡灵大喊一声许立国，仙剑立刻发出哀鸣，黑气涌出，挡在亡灵肉身前。巨人一拳砸过去，仙剑被震落地面，许立国在里面虚弱地叫了一声。巨人还想进攻，战车里的铁链飞出来，把魂兽锁住拽了回来。魂兽咆哮着转头去攻击巨人，巨人和魂兽打了起来，而后魂兽一口就把巨人吞了进去。但巨人体内的鞭子立刻抽打魂兽，让他吃痛。魂兽不甘心，硬是从巨人身体里穿了过去，把巨人折腾得全身皲裂，个子又缩小了。红蝶这时候睁开眼睛，脸上黑气被压回眉心，他大喊一声：“坤极鞭！”本体现，一把雪白的鞭子出现在巨人手上，狠狠抽向魂兽。魂兽被打得更凶了，但他听到战车的召唤，不甘心地大叫一声，化作一道黑光回到了战车里。亡灵的元神早就回到肉身里，吃了丹药恢复灵力后，拿起仙剑给许立国送了点灵力，然后一剑斩向巨人。巨人挥拳挡住，然后转身就跑。亡灵冷笑一声，追了上去。红蝶心里气疯了，
他本来觉得自己高高在上，结果被亡灵逼得2次逃跑，简直太丢脸了。他拿出雪域国的宝贝冰神，还偷偷拿了天狱宗的昆极鞭，本想可以轻易把亡灵干掉的，可这亡灵的法宝一个接一个，尤其是刚才的魂兽，差点让他栽跟头。现在冰神快撑不住了，他只能逃命。亡灵在后面追着，还故意刺激他：“红蝶，你堂堂天之娇女，怎么还跑啊？”红蝶被气得不行，大喊一声分神变，她的元神分成2半，一半钻进一朵玫瑰花的花蕊里，变成一个4肢健全的分身。分身和本尊气质完全不同，本尊是冷冰冰的，分身却很安静。红蝶本尊说道：“曾牛，我豁出去了，一定要杀了你！”分身向前飘去，身上闪着七彩光芒，开始施展绝情之劲。他嘴里念叨着：“入世引出世间之情，挥舞慧剑，斩断一切之情。”说完，天地都变了，一个个七彩光团飘向亡灵，里面幻化出他父母李木婉、藤化元和曾大牛一家，各种情感扑面而来。亡灵也不慌，他盘腿坐在空中，元神出窍，大喊一声：“轮回之下，生死天道！”天空突然裂开，一幅黑白的山水画展开，里面山川河流都在动。亡灵的元神看着那些人影，心里复杂。红蝶分身又喊了一声慧剑，一把七彩的剑影出现，把亡灵的亲人李木婉、曾大牛一家和藤化元都杀了。最后，红蝶分身抬起手指向亡灵，绝情。亡灵元神一震，但他的手却指向生死轮回画轴，说：“绝情之人也逃不过生死轮回，这世间的情哪能说断就断？慧剑虽长，但却砍不断轮回。”画轴里冒出黑白2道气，变成一只大手指，按在红蝶分身面前。红蝶分身苦笑说道：“若我能到应变，即使生死轮回，也定然暗含绝情，否则这轮回便不再是轮回。”可惜说完，分身就慢慢消失了。红蝶本尊吐了一口鲜血，元神受伤，但他眼中闪过一丝明悟。亡灵的元神也回到体内，面色苍白。这场意境之战凶险无比，红蝶的绝情之境差点让亡灵元神破灭，好在他生死意境感悟更深，才勉强险胜。红蝶在战斗中领悟了什么，恢复了当初冰冷绝情的神色。亡灵知道红蝶必须死，否则他日后麻烦不断。他拿出劲幡，化作一把黑色长枪向红蝶刺去。巨人试图阻挡，但亡灵的长枪和剑芒太快，最终刺入巨人颈脖。红蝶从巨人体内飞出，虚弱至极，但他心中有了新的感悟。巨人4分5裂，只剩下一条昆极鞭。亡灵和红蝶争夺昆极鞭，亡灵凭借长枪抢到手，红蝶无奈退后，冷冷地说：“这鞭子有天狱宗封印，你抢了也用不了。”亡灵将鞭子收入储物袋，盯着红蝶的4灵。红蝶发动了4灵杀阵，但亡灵凭借岁月意境的木雕，成功抓住精灵并束缚木灵。红蝶命令精灵自爆，亡灵被波及受伤，修为跌落至化神初期。他吞下丹药，继续追击红蝶，却被公孙破突然打断。公孙破轻松制服了亡灵，告诉他胜利了，让他去朱雀山，还说朱雀国可以满足他一个愿望。但亡灵偷偷抢走了木灵的一部分，被公孙破发现后取消了愿望。公孙破让亡灵交出昆极鞭，然后带着红蝶离开。红蝶回头冷冷地警告亡灵：“下次你一定死。”其实红蝶不知道，他只剩下3天的性命。一场阴谋在朱雀山上悄然展开。